老佛爷，生日快乐！紫薇为您准备了一个小小的节目，希望您能喜欢。嗯，好。好。我们已走过时光线，花园里花朵真鲜艳，湖南的阳光照耀着我们每个人的脸，长得像太监。哇哈哈啊啊哇哈哈啊！每个人的脸像都笑开颜，老飞再见。